关联词。首先我们来思考一下什么是并列关系呢？那我们就一起来学习吧。并列关系是指两个不同事物之间齐头并进的关系。并列关系的关联词呢，能将同一个说一件事情，或者是说同一件事情的不同方面，将它们分句串联在一起。好啦，我们具体来看一下常用的并列关系词的关联词有哪些吧。首先是既什么什么又什么什么，又什么什么又什么什么，有时怎么怎么了，有时怎么怎么，一面怎么怎么，一面怎么怎么，一边怎么怎么，一边，那么那么，一会儿一会儿。好了，我们具体来看一下例句，来感受一下吧。例句赏析一：小明既是我们班的班长，又是学习委员。我们来看班长和学习委员这两个是不同的职务。那么我们通过了既是又是这一组关联词，将班长和学习委员联系到了一起，就充分的说明了小明他在班里边是两种职务，既是班长又是学习委员。好啦，那我们再看一下第二个例句。这个苹果又大又圆，大和圆它是两个不同的形容词。那么我们通过又将这两个苹果的这两个特征联系在了一起，那就共同来说明苹果的一个特征。我们再来看一下第三个例句。南非的雁群在天空中写着字，有时像个一，有时像个人。一和人字本来就没有什么关联，那我们这里用有时将一和人关联到了一起，他们用来共同说明雁群在天空中多变的形式。那么这样的例句呢还有很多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。看那一朵朵新花，那么娇艳，那芬芳。娇艳是用来形容鲜花它的一个外貌特征，芬芳用来形容鲜花的一个味道，闻起来非常的芬芳。这里我们用那么这两个词将娇艳和芬芳联系到了一起，共同来说明鲜花它的特点。好了，我们再来看，我一边写作业一边听音乐。写作业听音乐这是两件不同的事情，那么我们用一边将这两件事情串联在一起，共同来说明我现在的一种状态，我正在做的事情就是写作业和听音乐。我们再看第六个，小明一面走路一面思考着老师在课堂上提出的问题。这里呢我们说到走路和思考，这是思考的内容。走路和思考也是两个不同的事情，那么我们用一面将这两件事情串联在一起，表明了小明现在的状态。第七个，天空漂浮的云朵一会儿像可爱的小狗，一会儿像可怕的大狮子。小狗和大狮子两个是不同的事物，在这里呢我们用一会儿将这两个事物联系在一起，来说明云朵它变化的一个形状。
是丰富多彩的，一会儿像小狗，一会儿像大狮子。好了，那我们继续练一练身手吧。请为下列的句子填上合适的关联词，一定要看好哦。第一个，小华是我们班班长，是学习委员。班长和学习委员是两个不同的职务，我们怎么样将它联系起来呢？我们可以填，小华既是班长，又是学习委员。看第二个，这个橘子什么香，什么甜。香是闻起来香，甜是尝起来甜。那么这时候我们应该用什么样的关联词呢？我们可以填又香又甜。好了，我喜欢写作业、听广播。这时候我们用什么关联词呢？我喜欢一边写作业，一边听广播。今天我们所学的内容都到这里，我们一起来总结一下吧。并列关键词，关联词它的作用就是将不同的事情串联起来，或者是将同一件事情的不同方面串联起来。那么并列关键词词组有既、又、又、又、有时、有时、一面、一面、一边、一边、那么、那么、一会儿、一会儿。好了，同学们，今天的课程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次再见。